好，我们看一下，这个是千大 EPIC 的碳纤维后扶手 SMAX 专用。换个方向看一下 EPIC 千大的，然后这个整只是碳纤维制成，重量非常轻，两只加起来因车种不同，大概会在400克上下，非常非常的轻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实车安装的 SMAX 的照片，这个是实车安装的效果跟装上去的感觉。好，然后非常漂亮。那我们看一下正碳纤维的纹路，保证这个是正卡梦的商品。100%正碳纤维卡梦布，然后它可以移车可以拉，但是尽量还是对它不要像原厂这样，还是不要瞬间用力扯的话，那可能还是会有故障。但是一般来说，我们正常使用，我们移车我们拉车的情况之下，都不是什么很大的问题。好，那我们再看一下另外一边，好，一样。然后阳光下，我看一下正碳纤维的商品的一个质感。那整体装上车非常漂亮，好，大致上是这样，谢谢各位。